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颜值高、才华骚的不正经小说家，很高兴又跟大家见面了。废话不多说，直接进入咱们今天的主题。在完美世界中，10号吃过很多的纯血生物，如果把10号吃过的纯血骨头放在一起，估计都能绕地球一圈了。就算是纯血神鸟，只要10号想吃，也只是加顿餐而已。吃归吃，纯血神鸟在小说中还是很强大的。今天咱们就来盘点下完美世界的10大纯血神鸟。第10名，青灵鹰。青灵鹰一种有着太古魔禽血脉的变异神鸟，在小说中，青灵鹰的体型非常庞大。成年的青灵鹰通过捕食巨象生存，是小说前期的天空霸主。在主角10号生存的10村中，就有3只青灵鹰的幼崽，分别是大鹏、小青和紫云。第9名，赤羽鹤。赤羽鹤是一种很深血红的雄禽，作为纯血神鸟，赤羽鹤不管是实力还是地位都是很高的。居住在火魔宫中，不过这些都不是重点。当初10号看到的时候，口水都流到裤子上了。以10号的性格，算了，大不了等会儿煮的时候多放点孜然好了。第8名，吞天雀。吞天雀是太古魔禽之一，和前面2种神鸟不同，纯血的吞天雀是异域的吞天地族。在小说中，吞天雀和吞天地族都是心比天高的魔禽，他们曾经想一口将9天10地吞噬掉，可惜胃口太大，实力却不够，最后只能吞吐日月，永远以下乾坤。第7名，九头鸟。九头鸟是一种有着9个头颅的纯血神鸟，在小说中，九头鸟号称是不死之身，不过也不能算是不死之身，只是九头鸟拥有9命不死身，说白了就是拥有9条命。当被杀了9次之后，一样还是会死亡，所以还算不上是不死之身。第6名，龙雀。龙雀是太古魔禽之一，体内有着最强骨血。龙雀的实力虽然很强，但是在小说中的处境却有点尴尬。刚出场的时候拽得很，各种花样作死，可是没过多久就和黄金象、囚龙一起成为了10号的盘中餐。不过黄金象和囚龙是用来熬煮，而龙雀是单独拿出来烧烤的。由于视频长度的影响，剩下的5个纯血神鸟将在下个视频中出现。小伙伴们还有哪些味道不错的纯血吗？